术角度来说，它就是一个疾病的一个传播呀。你感冒的时候，它是一个表症，是吧？一个表症。然后呢，一般到呢邪气进到肺里头，就是这疾病是由表入里的，由表入里。所以有一部分人，如果疾病没有由表入里，就感冒之后，他很快好了，就啥事没有了。但那个人的抵抗力稍微差一些，我们叫正气的肺的胃外功能差了，那他的那个可能就会导致疾病由表入里，里症相对来说比表症处理起来更加会稍微困难一些，时间更长一些。中医就这么理解。解决的办法呢，当然最重要预防为主就减少感冒呀，减少感冒感染的机会呀。另外还有一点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它不是每个人都这样，可能有些人一感冒之后咳很久都不好，就是按现代医学就是气道比较敏感，这种人的话呢，就更加要平时要多注意锻炼身体。另外像还有一些办法，中医的办法，比如像我们说冬病夏治，是吧？像这如果说一感冒之后脑咳不好，咳时间很长甚至喘的那种人，可以去做一下三伏天天灸，是吧？可以，它会有可能会有比较好的作用。